行的游行队伍最后一站是来到民进党中央，而在这边我们设立了民意发声台，把现场交给林佳元。聚集的人非常之多，因为这边是终点站。刚刚呢，在这边有很多民众是比较激动的，因为他们觉得民进党用层层的拒马挡住了民意，所以呢，他们要展现民意给民进党政府来看哈。余中委员你怎么看哈？因为呢，其实你来自基层，而且你看到很多民众呢很担心毒猪要进来了，不管没有去茶厂，然后呢，甚至逼大家吃莱猪啊。不但不去茶厂，而且连最基本的莱克多巴胺的标示在立法院都挡下了。来，不让大家可以明白的选择，这个政府存心要喂我们吃毒猪肉，这个政府是存心的，他想让台湾灭子绝孙吗？太可恶了！而且你们金门其实很多牛，对不对？我们金门有很好的牛肉，结果现在他们常常都把什么为了要救猪，把牛的产业全部都打下水啊！这个政府当初蔡英文说他有三只小猪，清廉改革与人民站在一起，清廉呢就是吃牛肉面打桶边，叫做清廉。改革就是司法改革背弃盟友，与人民站在一起，就是大家看到人民都在这里，人民都在这里。蔡英文，你看到了吗？不要用巨马把他们围起来，要巨马没有犯罪。刚刚好像他们呢，甚至还说要进行搜证哈，搜证。然后所以你怎么看？巨马有犯罪吗？巨马是挡在人民政府之间的高墙。蔡英文，你说过用巨马的政府是丢脸的政府，你记得吗？你还记得吗？蔡英文自己说过。好，谢谢啊，谢谢玉珍委员啊。因为呢，斌哥，我们想跟你请教一下哈，就是说，因为我们一路呢，其实是从这个凯达格兰大道一路呢走过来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沿路都有很多的民众，他们表达心声跟不满。我们沿路走过来，因为你观察这个社会运动很久了，你怎么看哈？今年呢，非常多人参与，而且呢，他们到这边的时候更激动了。这是30年来最大的一场秋斗，来的人数非常非常的多，虽然来自各种不同的团体，可是我必须要先提醒大家，为什么？大家不要忘记，以前很多的团体是跟民进党站在一起的，可是现在为什么他们会走到民党中央党部面前来反民进党？理由非常的简单，因为民进党已经背弃了他过去的承诺，民进党欺骗了全台湾的老百姓。那可是我必须说，民进党是一个不断在进步、不断在进化的党，为什么呢？以前我认为民进党叫做诈骗集团，而现在民进党已经不是诈骗集团了，民进党现在叫国际贩毒集团。我跟你讲，你看莱克多巴胺，他自己说是毒品，然后他就一定要我们吃。然后呢，接下来他进口核食，核食也是毒品，他也要我们吃。现在是国际上哪个都阅读，民进党就叫我们吃。他是生怕毒不死我们台湾的子孙，毒不死台湾的老百姓。我们要让这个党继续来领导我们吗？今天民进党背弃了自己的承诺，所以今天会这么多人站出来。如果民进党持续一意孤行的话，我相信未来会有更多人站出来，大家说对不对？对。好，这么多人站出来哦，因为呢监督的力量是不能少的哈。那我们想问一下郑委员哦，你怎么看？中天呢监督很用力，但是现在呢却被民进党操控。你所看到的目前就是在今天秋冬大游行的终点站，也就是在民进党中央党部前。好，可是你看到了，在现场呢竖起了高高的巨马哦，把人民的声音挡在门外。那么在今天的大游行现场呢，其实来了各路人马，很多人是不分党派不分颜色的，他们站出来，当然反对他们主要主张的诉求呢，就是反双标、反莱猪、反党国。那么没有想到，就在最后一刻的时候呢，中天被关台了。所以在今天也是要声援还有捍卫的，就是言论自由。而说到中天被关台这件事啊，我们看到了，当然在第一时间呢，就引发了这个欧美日等国际媒体的高度瞩目。那么来看到，这是英国的 BBC， 好，他们也花了很大的篇幅提到了这件事，写着台湾亲中媒体中天新闻换照被拒，引发打压新闻自由的争议。而另外呢，来看到这个是台大政治系讲座教授苏宏达，他也说，当这个民进党决定撤销中央新闻台之后，当天晚上他是参加了比利时的国庆酒会，在场的所有的宾客都在谈论这件事，每一个人都万分惊讶，大家都在说这是台湾吗？不会吧，这是误会吧。好，那么来看到了呢，包括了连续好几天这个联合报的社论呢，都一再的
批评抨击 NCC， 说 NCC 关中天的粗暴根源于蔡政府的堕落，民进党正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形象被毁。这些年蔡政府践踏了民主、自由和人权，以及来看到联合报黑白机写着这是 NCC 最整齐的歌喉。那么更不用说苹果日报呢，从第一天到关台之后呢，苹果日报的社论呢也都在表达他们力挺言论自由的立场，同时对 NCC 表达了高度遗憾。而一般民意又是怎么看待的呢？好，来看到呢，这是中时新闻网所做的民调， NCC 否决中天新闻换照，到底有没有政治力介入呢？我们看到高达了97.7%的民众认为有政治力介入。那么另外呢，来看到这是台湾的议题研究中心所做的网络的舆情调查，好，对 NCC 的看法如何？结果发现呢，负面声量竟然是正面声量的10倍之多。所以这告诉我们什么？民意看得很清楚啊，认为NCC 关掉中天，这根本就是一个政治决定。所以你说蔡政府要怎么样把这些民意糊弄过去呢？我觉得糊弄不过去啊！这个全美台湾同乡联谊会，也就是我们台湾的民众、台湾人到美国去留学，后来在那个地方生活定居的这些全美的台湾同乡联谊会，他们在听到中天被关以后，他们发布的一个共同的声明，是那传到我这边来，我有看到啊，他们非常的愤怒，他们的在整个美国的24个分会，他们共同的联合的一个声明，他们说啊，他们对于他们会竭尽所能的要把民进党政府利用人民公堂来擦出抹粉，以民主之名实为鱼肉人民、欺压百姓、钳制言论、打压异己的恶劣的行为，然后他们要解露在美国的主流社会跟政界，而且呢，他们誓言要将没收台湾人民基本的生存权、言论自由权的民进党要彻底的推翻。所以他们会动员他们所有的华侨、所有的台湾的侨民，然后跟当地的美国的地方的还有国会的联邦的议员们，他们要跟他们控诉，他们事实上已经开始在策动，已经开始在发函给所有的美国的这些民意代表，告诉他们民进党政府这个口口声声当初，而且呢用了很多的力量去经营那些外国的驻台的记者，经营了很久，布局布的很久，然后呢，争取这些外国驻台记者的对他们的同情好感。当他们是在野的时候，说他们要言论自由啊，他们有郑南榕，然后他们是为了台湾的言论自由而奋斗的，为了台湾的新闻自由奋斗的一群人。他们一直去收买或是去经营这些国外的记者，然后结果这些国外的记者，然后他们都往把民进党给予正面的报道。结果他们今天看到了民进党的这种嘴脸、这种现象、这种侵犯、这种侵覆啊，这个侵犯新闻自由的这个动作的时候，有一些已经被收买的这些 NGO， 他们本身错误的发言，总部说我没有这样的一个发言，结果地方有这样的一个错误的发言，我们不由得不连结，他们彼此之间的利益的勾结已经很深了。但是问题就在于，明眼的人都看到这是一个非常不对的事情，所以全台湾的旅美的同乡，他们本身的台湾联谊会里面，他们要愤怒了，他们要抗争，他们要对抗到底，所以他们会使这个美国的这些民主党上台以后，因为民主党是在乎这个部分的，美国的共和党是比较不在乎的，我们很少听到美国的共和党在这个部分里面他们会发出声音，可是美国的民主党对这个部分里面他们是会比较在乎的，他们要去动员，他们要告诉这些人民主党的这些国会议员他们怎么侵略台湾，民进党政府怎么在台湾剥夺台湾的新闻自由，他们非常的生气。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啊，这个事实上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事。我再讲一个刚刚发生的案例，法国现在也在出现一个情况，是什么样的情况呢？
法国的国会第一读通过的时候，就是说对于他们的这个新闻呐，啊，就是说如果去民众或者是媒体报道那个警察在执法的时候啊，例如说在啊那个精神不太理想或者负面的，例如说在攻击啊这些群众的时候，把这个画面散播，那要被刻以刑责。法国现在的媒体民众也站出来抗争，要求要新闻自由。你想想看，刚好。法国不是有一个 NGO 叫做什么无疆界政府组织，无疆界记者组织，无国界，就是无国界记者组织，对不对？这个组织，你想想看，我现在想请问一下，这个组织法国的总部，您本身对于法国的政府现在打算要去剥夺这个新闻自由的时候，你的立场是怎么样？然后你再想想看，民进党政府。把中天关掉的时候，你的立场怎么样？说一下，表示一下你的态度，看看你这个无政府组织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组织。好，我们现在立刻连线到民进党中央党部啊，刚刚呢发生了推挤冲突，把我们的现场交给记者何慧荣，慧荣请说。可以跟你接这个位置吗？谢谢。祖国观众持续带来关心到的是这一次的秋豆大游行呢，总共50,000人上街头，而目前呢，由于他们的集结的游行最后的位置就是在民进党党部前面，而现场呢可以看到现在几乎是一个警民对峙的状况，因为警方呢本来是在拒马后头来这个持续的戒护，不过呢由于现场稍早的时候呢是有民众来群聚的来推挤拒马，在剧烈的摇晃拒马，甚至是呢，这个民党总部前呢，可以看到是架起了拦道网，就是呢，最后发现说，在这个大楼里面呢，居然是有人向外头的群众来挑衅，所以说呢，外头是有民众愤而是丢鸡蛋。那么现场呢，除了可以闻到这个鸡蛋味非常浓之外呢，刚刚稍早的时候呢，还爆发了严重的推挤，他们在外头呼喊着他们的口号，希望可以被现在的执政党，也就是民进党所听见。不过呢，现在可以看到呢，现在稍微停歇下来，但是呢，由于刚刚的时候呢，警方又进到人群里头，而且是荷枪实弹拿着盾牌，所以一度是再次的爆发了激烈的冲突。而现在呢，持续的可以看到是警民对峙的状况，就是希望说主要诉求可以被现在的执政党所听见。好，以上是现场掌握的最新情形，先把时间镜头转给棚内。好，你所看到的是来自秋豆大游行在民党中央党部的一个最新情况啊，看得出来民众有点群情激愤。好，那么我们来看到在今天这一场秋豆大游行，其中有一项很主要的诉求，也就是大家捍卫的是言论自由。那么对于关中天这件事情呢，可以说是在国际上媒体都大肆报道，所以静平，这确实会伤及台湾的国际形象，对不对？尤其呢，你看我们苏宏达教授就是说，哎，拜托，在这个比利时国庆酒会的现场的这个外宾，很多人一听到这个消息难以置信，觉得不可思议。这当然对这个台湾的国际标榜的这个新闻自由跟民主自由的这个形象，绝对是很重大的一拳，而且重重的这个伤害。起码我们不断的在讲说，明年2021年，你再回过头来看2020年台湾媒体的这个第四权的这个新闻的这个表现的时候，一定会让很多国际间啊，你不要说自己去讲自己老王卖瓜自卖自夸，或者说自己台湾的这个新闻自由表现的这个多好怎么样，让人家来评比，让人家回过头来去检视台湾的媒体环境是不是受到了这个限缩，它的这个空间自由度，还有它的这个形成一种言论的寒蝉效应的这个被钳制，是不是都受到这些完完全全受到这个影响，国际自己会看嘛？你不需要拿这些什么有的没有的，这个组织啊，或者是什么 NGO 啦，讲说啊，你没有那个资格谈什么什么一大堆，然后用这些什么商业利益啊，或者是用什么政治立场去判别。就像我跟这个指责常常会去上有台的一些政论节目的时候，最常听到的就是绿营很喜欢带风向，绿营的名嘴。支持绿营的这个媒体人，支持绿营的这些民，还有绿营的民意代表、立委、县市议员，都常讲，哎呀，这个什么没有这个假消息的这个新闻媒体啊，没有言论自由，没有新闻自由，我就觉得很可笑。什么叫假消息？什么叫假新闻？这个从何判定？你认定吗？
民众认定还是国家认定，很多在西方我们学新闻学，包括在座永平姐跟这个伟汉都是算是新闻媒体的先驱，也是前辈。你去看过去欧美的这个民主国家，他们所发展他们的新闻媒体，他们所学的这个新闻自由，你的机制是由怎么样建立的？然后你是从民间由下而上开始，还是由政府去掌控？如果是由政府掌控的话，那跟你民进党批评的中国大陆所谓的广电总局，所谓的北京中南海，或所谓的这个北朝鲜北韩平壤当局有什么两样呢？怎么会说什么假消息假新闻 做的这个新闻媒体没有资格跟我谈言论自由新闻自由？哦，你的假消息你的这个假新闻的媒体做的就不叫就享有言论自由，用这个言下之意就是这样讲吗？再来，我再跟大家讲他们的这个逻辑非常可笑。他们讲说，当初在讲，我们一直有讲到其中 NCC 处罚这个中天的这个罚款里面，就是王鄂正他在外场那个，就像刚刚我们常常像你刚刚我们在节目对讲一讲说外场就是会有处罚的状况，临时状况，你就是会连线出去嘛。对，这不就变成陈耀祥的这种怀璧其罪的说法 ？NCC 主委说，哎，这个是一种即时报道的一种新闻性的这个节目。政论节目就是政论节目，陈耀祥除了发明这一个名词之外，那后来绿营的这个名字我还听到哦，说哪怕中天在两分钟内、一分钟内澄清好多次，当时主持人王鄂正不是在外场的时候，就我们澄清了哦，没有没有，不是这样子，对，澄清都没用，绿营的议员、民意代表和名嘴怎么讲？哦，媒体是无远佛界，就跟网络一样，很快的放松出去，就好像我们现在新闻在播，现在外场连线，发生了什么冲突或者什么样推挤，马上就放松出去了，民众的记忆就烙下来了，就不会改了，不会改了，你澄清也没用，你澄清两分钟、十分钟、一分钟都没用。我听到这个逻辑，我觉得莫名其妙。那第一名不要为他牛肉面失言道歉啊，反正也没用。所以对啊，你刚千万你刚刚这样讲也没用啊，你没错啊，你这样子你道歉也没用啊。你干嘛为了牛肉面失言道歉？如果是这样的逻辑可以印证成立的话，意思就是说以后都不要澄清喽。哎，真的嘞，你去看他们支持他们的媒体，几乎都没有什么澄清。中天澄清一百遍也没用啦，我就是要罚你，抓到你就罚你。好不容易可以构筑一百万，然后把那个一百万一直十次，然后累积到破千万的quota，是不是可成为了 NCC 在审议你这个申请换照的这个时候，哎，可以拿来作为斗争你的借口啊？说你违规很多次啊。所以后来果然，当我跟子哲去上有台节目的时候，人家又讲说：“哎呀，你看中天就是因为罚款太多、违规太多、违规记录太多，就是不肯改嘛。人家怎么会没有改？改了一大堆，包括今年一到九月，我为什么一直讲六件最常在台湾媒体界出现的广告抄秒有没有？我们每次想讲，你们就很紧张，因为广告，因为中天在这方面很严谨，不敢违规。然后还有违反善良公序风俗的，还有违反儿少法跟性侵害的这个防治法相关法律规定，这是两大类最常见的。今年一到九月六件，没有一件是中天新闻台。那中天新闻到底错在哪里？错在政治啦，政治立场就跟当道不一样啊。你今天还敢到民进党去那个抗议，你还敢执政党抗议，可见总统府跟民进党跟总统府一样，距离人民多远啊？远到你看要用拒马，要用这个警方，还要收证，远到在这次参加122这个秋斗的时候，云林县的这个农民，中南部的农民都会接到团体，啊，这些团体农民团体个人或团体都会接到政府打电话关切，警方也会打电话说，哎呀，关心你怎么样，是不是？后来事后他们可以讲成说，哎，我们是希望他们照顾同行，如果有老人家长辈的话，照顾他们啊，注意一下安全，怕有什么意外，可以改成这样，你查水表就查水表，讲一大堆废话。然后消基会董事长这个黄义腾还算是厚道，帮这个政府官员和单位讲话，说：“哎呀，我们跟他们互动二三十年，打了交道那么多年，他们其实也是问我们要不要参加，没有什么恶意啦，就是了解我们要不要参加，然后参加的状况就这样子。啊，其实如果是在国民党执政，民进党怎么骂？五六年前的时候，他就让国民党的警方、国民党出动情治单位、国民党出动政府单位，拼命的去问这些要会不会上街头的人民跟团体，哎，你要不要这个上街头怎么样？就是在恐吓人民查水表。那你现在不是在做一样的动作？”你还有脸讲人家，然后你现在从情治单位、从行政院、从这个警方，你还不是为了做这个？所以为什么今天一二秋都上街头说要反双标，然后就要反你们，就是讨厌民进党那种氛围，不断的去累积起来。为什么今天你们用这个拒马，然后用这些，然后监控的状况，现场监控？我跟你讲，明天的绿营媒体跟电视台，他们一定会开始怎么说？报名。然后这些人可恶煽动，然后要撕裂社会，然后去冲撞怎么样不安全啊，所以有人在那边作乱，然后干嘛，然后又说里面有一些什么分子出入混杂，一定会开始
这个转而攻击这些上街头的人，你像你试试看，你明天看他们的媒体跟他的一个政论节目，看他们的标题，都会转而攻击这一二，说里面混杂了很多什么，说到情治单位可疑怎么，我可以想象到开始把这些上街头民众贴标签，所以台湾的人民醒一醒啊！刚刚不管在讲什么鱼的记忆呢怎么样，不管记忆有多深，大家不会都不会忘记，但是执政党执政当局，你是害怕想起来哈，还是这个真的忘记了吗？因为人民对你们的这样的一个执政的表现，很快的，我真的觉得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好，金明说呢，中天错在哪里？错在政治。哎，民众好像也看得出来，有没有看到最新的这个民意调查？有97.7%的民众认为呢 ，NCC 否决中天新闻换照，就是有政治力介入。所以呢，民众觉得，哎，你不与中天换照，这根本就是一个政治决定。之前的整个过程就是政治审查。伟汉，刚刚金明在讲的时候，我就想起一个画面了，因为。观众朋友，你现在看到我们导播给大家带的外墙画面是在民进党的党庄北平东路。好，那因为在中间有层层的巨马，从一开始出发在凯道的那个台北宾馆前面，一直这样走到了立法院、行政院，然后走到北平东路的民进党中央。那沿途的每一个机关都是有巨马的。观众朋友，2016年的1月15号了，我刚刚在讲鱼的记忆嘛，那我不是鱼啦，我是摩羯座 A 型的孤摸狼啦，我的记忆就是每天记得自己很痛苦的，我都可以讲得非常的清楚哦。选前之夜，2016年选举是1月16号，那今年2020是1月11，不一样嘛，好，1月16号选举前一天是1月15，蔡英文总统就在刚刚的这个出发点，就是凯达格兰大道。他站台上去之后说，我背后的这个总统府，他用巨马隔着巨马不听人民的声音，对，麻木不仁无感。那当时蔡总统跟大家讲啊，马英九你都只会用巨马，你都不听人民声音。那现在我们今天所讲到的三个诉求包含了反毒株，哦，现场是讲反毒株了，然后我的用词是来株了，跟要标来剂，你总统可不可以出来跟大家讲一下有关于这个猪的议题？蔡总统真的出了828的这个哦，就是直接下令，就是要把他以刑受理数改掉以外，接下来就是陈吉仲主委、陈时中部长，然后孙昌阳他们在那边瞎呼隆蒙蒙蒙忙忙忙，总统就没事嘞。总统对于民众对于这个肉品的疑虑，或者是过去你的想法跟现在有什么不同，总统就不管了。反双标。你以前说不要 A 克法 ，A 克法是毒药，现在还在拜托说可不可以不要断 A 克法？为什么？大家还记不记得蔡总统也曾经他说过，只要民进党能执政，哎，现在还他自己当总统哦。当时马英九要推 A 克法的时候，他说这是糖衣毒药。如果民进党执政，好，我来找哪一天把那个影片放给大家看，我就要弄公投把 A 克法给否决掉。办公投哦，现在是连公投的机会都已经变两年一次了。对。那蔡总你怎么讲话都双标了，是今天反双标，你有没有出来讲一句话？第三个就是反党国嘛，反这个党政军介入媒体，那国民党也乖乖的，就是之前就真的慢慢退出媒体了。那民进党进来以后，中铁啊，这台是黑的派系，黑台是黑的，全部都可以讲得出来。那蔡总统也不讲。那今天我已经跟大家讲了，这个论述我都没有变过。每一个新闻台它都会有错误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下个标，对，或者是呢画面突然切错了。那今天包含了我刚刚这个静平讲那个例子，就是最贴切的嘛。谁知道行政院的发言人居然会开一个记者会，内容是错的啊？行政院发言人呢？哎，政府发言人错，对啊。那我今天转播的时候，难道我要紧急把它咔掉吗？紧急咔掉说对不起，我们认为他不对，我们有这种机制吗？那当天所有，所以这种犯错就不是故意犯错，这大家应该能理解吧？因为所有台都播了嘛。那你今天对于中天过去这几年的开法？啊！当时所有台都播了，都播了、啊，对啊。我说要不要 NCC 要不要罚？还是因为没有民众检举？不会罚嘛？没有检举嘛？连开记者会的人都没事了，那转播人怎么会有事？但倒回来讲，他讲的那个人，那个厂商一直有事哎。哎呀，是。那所以啊，那这一阵子，刚刚静平讲的例子也是我曾经跟大家讲过了。所以当你在户外快讲，比如说现在目前在这个游行现场，如果有人，那刚刚嘉允也做了一些访问嘛，他讲的内容如果也不精确或甚至有错误的话，那是不是这个台又？直接又关掉了。那每一个台用一样的标准去检视喽。所以现在是所有台、所有的新闻台在面临换照的时候，第一个，你有没有曾经发生过错误？所有的错误拿出来，有错误不换照，或者是你的最大股东有没有跟你的编辑中心的人谈过？哎，我们的立场应该是怎么样？我们要爱台湾啊，我们要争道理性啊，你不能讲哦，不然我给你微信截图、LINE截图，或者是任何的 WhatsApp 截图，就不给你换照。所以如果这是标准，
那他就是一样的标准嘛。那我就讲了，如果有不对的或错的，我觉得该开罚还是要开罚，该检讨还是要检讨，能改进还是要改进。但现在不是，现在是观众朋友从以前到现在一直在讲的。那我也身为这个电视台的来宾，这个电视台是被国台办控制的啊，它是红媒，所以我们反红媒。反到后来决定不予换照等于关台的理由，根本没有红媒这一点，根本没有它被中国大陆控制这一点。那你怎么自圆其说？很多网络上还在讲说，哇，中天被关掉了很好啊，因为我不要看红媒。可是 NCC 就是没有红媒证据啊。对啊。那你还在讲红媒，弄的就是这个所谓的未来六年，我觉得期待不多。哎，最大股东好像有介入。然后呢，最重要的、最主诉的，放低一点的，就是非常非常多的开罚。可是开罚的标准根本不一样，开罚有面临极大的检举的这个申诉的电话。以及连 NCC 主委都自己都讲，哎，前面四年没什么，最后两年好像检举特别多，那不是脱裤子放那个吗？2018、2019这选举啊，选举大众，所以好像在告诉大家哦，现在目前在游行的这些穿黑色衣服，你要去对于你不认同的台拼命检举哦，这样台湾就变成互相捅刀，永远没有更进一步的加深对立，就鼓励大家去检举嘛。但是我也特别跟大家讲了哈。就过往也不是没有人检举，只是有些台他被检举之后就是发函，你要改进哦。那中天就是只要被检举，直接开罚，直接罚钱。然后留下了开罚记录之后呢，最后来垫底。所以我很早就已经讲过了，87%不意外。那以这个状况来讲的话，今天我坦白这样子讲了，现在是民进党执政啊。对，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哦？同样的状况哦，被检举这么多，然后也开罚，那检举的立场跟那个背景的基础不同。如果今年年初是韩国瑜当选总统，那当然后来票数差很多，中天还会被不予换照吗？那如果哪一天国民党要执政了，难道跟国民党的这个所谓的政治频谱不太接近的台就要担心？哎，我现在要被关台了吗？不应该是这样。台湾过去从来没有这个问题呀、台湾过去从来没有这个问题啊！历经了李登辉前总统、陈水扁跟马英九这样子这么多年下来。都有批评，都有监督，都有可能不同的立场。重点在于他有没有造谣或者造回社会动荡。如果没有，那这个标准不只是开罚，直接就地枪决，把执照都拿掉了。这是我觉得哈，认为一个，我觉得现在因为网络上很多人在讨论啊，就是说哎，哪一个新闻媒体，哪一个传播学者，大家意见不同。我觉得对于这个台有没有犯错，该不该被处罚，我觉得这个东西大家可以讨论。但是对于一个台因为犯错，所以就终结掉他继续为人民发声的权利的这一点。我觉得就跟我今天讲这个游行一样，对于来济，他的反对应该是不分蓝绿的；对于言论自由，他的坚持也应该是不分蓝绿的。好，我们来自秋豆现场的一个最新回报哦。那么就是说，刚刚这个游行队伍说什么有偏移到行政院前，所以警方是三次举牌，但没有逮捕到任何人。而另外呢，这个秋豆游行呢，目前喊出呢是超过50,000人参与，那么有一名。身穿黑衣的男子向民进党部砸鸡蛋，要蔡英文下台。我们休息一下，进广告，马上回来。好，现在还有上万人在街头声嘶力竭抗议不公不义，包括关中天这件事，我们看到了最新民调的数字呢，97%的民众认为整起事件就是有政治力介入。而更扯的是呢，当天呢，在这个关台的记者会上 ，NCC 甚至高喊说希望把52频道给公广集团。对于这件事呢，行政院。虽然事后是说，哎，尊重 NCC， 但后来也表示说，哎，这是一个很好的决定，可以这样吗？指责这个摆明了就是说，你行政院跟 NCC 就是这样一搭一唱，那完全就是怎么样，两事先讲好的，是不是？对，这个剧本嘛，剧本的一部分嘛，对啊，所以上半场怎么演，下半场要照着演，对不对？上半场先把这个中天关掉，下半场呢要换谁来上来？就 NCC 说了算嘛，所以坦白讲也不令人意外啦。那当然也有一种说法，就是说啊，我他们这个陈耀祥为什么要让这个华视来接这个52台，主要就是因为怕说外界质疑说，如果他给一些其他偏绿的，哎，会不会是哎就感觉是私相授受，感觉这个就是为了民进党而量身定做。那当然不管是这个为了谁，可是你关掉中天哦，或者说不让他申请延长执照。继续，这个是事实，这个是我们这个或者说民众今天这么多怒吼，这么多人站出来，主要原因嘛。坦白讲，我前天写了一篇文章了哈，这标题叫做什么？
就蔡英文啊，为私利介入，却在公益晋升。嗯，我要讲什么？我这个是要回应民进党发言人，他出来讲说，他说国民党啊，你怎么可以叫蔡英文在为这个中天新闻台这个事情来出来表态？你这个是不能针对个案啊，而且是独立机关做了这个决定啊，你怎么可以叫蔡英文叫这个民进党政府出来？那我们是干预个案吗？这简直是见鬼了！讲这种话就没有常识。我第一个我先讲哦，我们并不是要求蔡英文一定要针对中间这个案来说话或来介入来插手干预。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你要为背后所谓的新闻自由或言论自由这个大方向大原则你要说话、啊、因为大家关心的是说这个是宪法所保障的自由，你怎么可以任由 NCC 尤其是外界这么多的质疑，又有总统府密件出来、哦、感觉是照剧本演出，甚至总统府有介入这个事情，你总要说话吧，你怎么可以噤声什么都不讲？再者这个民进党说啊，这个时候不可以为个案介入，那我要问蔡英文总统，请问民进党前交通部长郭瑶琪被判刑，因为贪污被判刑的时候，请问蔡英文总统有没有写亲笔信为郭瑶琪来站声啊？说他怎么样非常不舍？请问那为什么你可以为这个个案介入？再者，之前大家知道之前那个什么大法官这个有被吕太郎前一阵子说什么被叫去总统府的官邸怎么样？出来说明哦，因为有一些什么私改的团体很不爽，说啊怎么私改怎么这么慢？那请问大法官是你可以叫来就来，叫走就走的吗？那你有没有针对独立机关来伸手，来伸入黑手，来干预？有没有？这不是吗？再者，这个什么这 NCC， 你说独立机关所有的决定都不能介入，不能干预？那请问之前不是传出来台塑科？他要变更神成新闻频道，请问外界传出来的讯息是什么？不就是苏贞昌很不爽陈耀祥的决定，怎么可以随随便便就让他从综合台变成新闻台？结果怎么样？苏贞昌觉得不爽，还把这个什么陈耀祥教训骂一顿。这个是总统府密件流出来的嘛？那我的意思说，奇怪了，这些个案，这些独立机关，你们每一个人每一次都深入黑手，都是介入啊，都是介入。那请问为什么在中天新闻台这件事情你又不介入了，不说话了，什么原因？所以我的标题就是这么写的啦，你宁愿为了自己的私利，什么私利？刚才我讲的这几个例都是你自己个人的或民进党的政治私利嘛，那反而为了什么？为了这种大是大非的事情你晋升了。为什么？因为中天新闻台站在监督的立场，对于民进党政府怎么样？可能他们觉得非常的不满意、不爽，觉得说你是来扯后腿了，所以我就连这个什么新闻自由、言论自由价值我都要放弃了。所以你在公益上你完全撤手了，这是我们完全没有办法理解的啦。大家记得，大家一直讲说蔡英文做过去对那个什么，对那个巨马啦，吼，对蛇龙啊，吼，以前常常哦觉得说这不应该存在的，吼，你不可以躲在背后什么。我再举个例子啦，蔡英文曾经说过什么，没有人需要为了他什么的认同而道歉。是吧？不过坦白说，蔡英文过去讲那些话，句句都打动我，哎，真的、哦、是，所以是不是你受骗了？千惠，你太单纯了，这不是啊，我这不是要亏千惠啦，不要说打动你，也打动很多人啊。817万票怎么来的？对，甚至打动了很多今天在现场游行的人。那为什么今天他们能出来？因为你言行不一嘛，你昨日山盟海誓。你今日全部忘记了嘛？全部不当一回事嘛？那我刚才讲说，过去他说什么，没有人需要为他认同而道歉，可是什么新闻台却要为了他的监督而被关台，不就是如此吗？所以极端的讽刺。坦白讲，今天啊，如果是20年前好了，今天这个场景，今天游行这个场景，画面拍下去的会是谁？可能是民进党，对，站在前线，新闻自由、言论自由、反威权、反党国，真的，我真的觉得好讽刺哦。我们现在在走回头路，走倒退路，倒退路啦，怎么会是这么讽刺的？过去这些人明明就为了包含郑南榕先生、民进党这个什么，把他推崇为哈为言论自由甚至牺牲自己生命的人一个斗士，结果呢？你们过去的理想，你们过去的坚持，你们的原则，却因为你们执政之后，为了你们执政的永续，为了你们这个什么可以独裁统治台湾这个地方，而这样不
不断的去践踏他。所以呢，我觉得这一次的这个游行，我非常同意了，就是说这绝对只是一个开端啊。我们以前中天有个那个很好看的模仿节目，叫什么《全民大闷锅》。我觉得我们现在的状况就跟《全民大闷锅》一样，那个锅子那个压力啊，不断不断的在集结了。我真的认为有一天他一定会把那个闷锅给爆炸爆开来，那个时候就是民进党要尝到苦果的时候。可是我说真的，我还是奉劝那个民进党哦，你不要等到锅子爆了。宁愿爆开来，你才去处理。我宁愿相信你们还有一些良知良人的人，在中间这个事情上，我觉得还有一点转圜的余地，还有转圜的这个机会。千万不要踩了那个红线，扼杀了新闻自由、言论自由。事实上，你们不是在扼杀他们而已，你们也在扼杀自己未来对台湾人民、对这块土地交代的机会。中天世界民怨炸锅，而且国际哗然。我们看到呢，被关台之后，这个第一时间，请导播给我们下一张，这个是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好，但我们来看到呢，他们在第一时间呢就发布新闻稿，其中呢当然就写了一大堆。好，提到是这一句。最让大家感到震撼是说，这个中天事件不涉及侵害新闻自由。很多人说：“天哪，这无国界记者组织不是长期就是在维护新闻自由的吗？”可是居然呢说中天这个事情不涉及侵害新闻自由。好，可是我们来看到这个无国界记者组织的官网立刻发声明说不认可，因为这个是台湾分会自己发的。好，那么无国界记者组织的发言人来看这一问呀，他其实是这个东亚办事处的执行长，他说他是唯一能够代表巴黎总部发言的员工。好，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的董事和成员并没有直接参与相关他们的政策的拟定，还有公开出版的内容。换句话说呢，这个无国界记者台湾分会的新闻稿立刻被官方打脸，不认可。可是我们要说，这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你如果往前推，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是跟蔡政府真的有渊源的。好，来看到这是在2017年的时候呢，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在台北设办公室的时候，蔡英文总统还特别接见。好，那么其中呢，他们包括在去年办了这个第一届台湾新闻界国际会议，其中呢主题就是集思广益，击退假新闻。那么里面参加的这一位哦，他是台湾守望网站的主编，那么同时就是小英教育基金会想想论坛的主编。好，那么更别说呢，在包括接下来的两场座谈会相关的论坛里面，我们看到了熟悉的名字有谁？福大新闻传播系副教授陈顺孝，还有这个另外一场座谈会的主持人是廖福特，台湾民主基金会执行长。可是这两位，陈顺孝、赖福特，不是就是这一次10月26号中天听证会上的两位鉴定人吗？好，所以我们可不可以这样说，整个大家有没有看懂了这个脉络下来， NCC 听证会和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全部都是同一批人。所以永平，我可以这样说吗？这个无国界记者台湾分会这个组织根本是不是民进党附属组织啊？对，其实我真的也蛮佩服中天电视台的啦。好，那这当然也变成是你们今天的罪证，就是你们把民进党啊，他到底怎么操作的部分啊，实在追得太仔细了。因为大家要了解，现在的民进党呢，它变成一个独裁政权，跟国民党那个时期会不一样，是为什么？因为民进党它常年这个反对党崛起的路程呢，它其实当时它的主力就是在跟各种所谓的国内外的 NGO 啊，非营利性质的组织呢，进行了很绵密的人际关系跟交往。那通常叫做非营利性组织，它一般来讲，特别是国际性的，它的组织就会比较松散啊，就它因为它就是一个不盈利的嘛，公益的嘛，对大家好的嘛，所以它就会说啊，你很多的分会呢，你爱怎么做怎么做，你只要理念上什么一致，跟这个总会有一点联系呢，他们多半会让分会自己去发展。那民进党他就得了这个空档呢，他就把他自己的一批人马。这批人马现在大家我相信这个口子一开大家会越来越明白，就是要不然就是民进党的党工
要不然就是民进党呢，这个党工呢跑到他的绿媒媒体圈过个水，或者是跑到行政院担任个什么机要顾问啊，各部会呢去各个部会呢过个水，或者是国营事业，国营事业他也搞很多人，然后搞了这批人呢，然后又跟这个学界啊，学界他们又固定来往一些这个学者，那他用什么方式去处理这些学者呢？就是用国家的资源再去成立一些非营利组织，像那个什么事实新闻事实查核中心。反正啊，各位观众朋友，你现在如果觉得真的很搞不清民进党啊，就是他要说什么的组织，你把它反过来想就好了。那个是新闻事实查核组织，就是民进党的附随组织，他查核的新闻就刚好不是事实，就对了。哦，反正民进党呢就很会利用这种中心干嘛？他自己也去成立了一些这个所谓的 NGO， 然后再利用这些事情勾串蔡英文的小益基金会啊，这个基金会也是非盈利性的组织，然后再跟国际联系啊。好，但是我讲了这个呢，大家就觉得说哇，民进党了不起啊，这个想得多细密啊，然后布局多么滴水不漏啊等等。你现在在台湾国内，你也可能说你滴水不漏怎么样布局？问题是国际的人又不是白痴，你国际的你要到这个什么无国界的记者组织，现在还不止呢，国际也有什么新闻自由的这种国际性的联盟等等。国际他，你民进党在台湾内部，你可以搞双重标准，你可以变成典型的双标党。可是国际性的他又不干预你国内的政治，他为什么要双重标准？所以他第一个，他当然一看到你台湾发了一个这个莫名其妙的声明，他管你是不是民进党的人脉在里面，是不是根本同一批人，是不是根本就球员接裁判？就刚才静平讲的那个。发这个声明稿的台湾分部的无国家组织根本就是那个鉴定人，根本就是那个去投票把中天弄死的人，哪里可以让你一批人马挂两三个招牌，国际的人又不是搞不清楚，所以他会赶快第一时间就发言切割。那民进党这种操作下去呢，第一个我们会发生什么状况，就是我们会越来越在国际上失了民心，因为大家知道我们本来国际处境就不好，所以从这个非营利性的 NGO 下去交往本来就是台湾一条路，可是没有想到民进党为了自己政党之私一己之力呢，把我们很多这个国际的 NGO 的路会断掉。第二个呢，我们就要讲民进党再怎么了不起部署这个，可是他自己的人会出丑啊，像丁宜明啊，他自己内部很多的部分大家会看不下去啊，特别是你打压的这么过头，我刚才前面就讲中天电视新闻台这个在全世界民主国家都知道这是一个不可以跨越的底线，因为很简单，全世界有好几个很简单的评比，你是民主国家还是非民主国家呢，新闻自由保障就是一条线，你跨越了这条线呢，人家就没有办法这个以后很堂而皇之完全心里坦荡的来称来认为你是一个民主国家。这就是为什么苏宏达教授他会说，当他跟比利时的朋友这个国际贵宾在交往的时候，他们一听到说哈，台湾竟然敢关一个新闻台，而且是在没有针对国家安全有任何危害的情况下就去单纯的关新闻台，他们都非常的吃惊，然后第一个反应就是说这是台湾吗？我们相信那些国际的比利时的也好，欧盟的人士也好，他们第一个时间一定会想说，这不是中国大陆才会干出来的事吗？不是中国共产党才会做的事情，怎么你台湾民进党都做？民进党不要小看这些事情，比利时这批贵宾他们是什么人？欧盟的总部就在比利时，整个欧洲 的系统除了美国以外呢，对全世界民主价值还有什么新闻自由等等最看重的除了美国之外就是欧洲。那现在美国已经不可靠了，因为美国出了一个川普极力的在把民主价值什么的都让世界不信赖了，现在呢大家比较多的标准是信赖欧洲。可是当欧洲欧盟的第一个反应就是说啊，
你台湾怎么敢关新闻台？这是你台湾做出来的事吗？台湾还是民主国家吗？当这种声音跟这种看法一出去，然后无国界记者组织第一时间就觉得说，你台湾操作的手已经离谱到把该中立的、该规范的、该作为立场超然的非营利性组织你都可以染指的时候，台湾这不是毁掉民生而已，是以后民进党政府整个在现在很困难的国际关系上面会使得台湾也走不出去，这是我们非常忧虑的。我们休息一下，进广告马上回来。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针对中天观台事件立刻发声明说，这没有侵害新闻自由。不过呢，这声明立刻被无国界记者组织的官网打脸，说他们不认，他们并没有发这个声明。而另外我们来看到呢，这是号称媒体改革的非政府组织，可是你会发现呢，他的成员却是一个个加入执政团队，所以这个很清楚，一目了然了吧，伟汉。其实我觉得这就是个套路啦，从过往这么多年以来我很不喜欢这一点，但是它确实已经成为事实，就是出口转内销，你找很多国外媒体记者怎么讲啊，哦，国外的日本媒体怎么说，这样结果后来半天看了半天居然都是香港论坛里面的专栏作家，对对，你就直接跟大家讲是谁就好了嘛。那无国界记者组织他今天发这个讯息还要被自己的这个国际总部去否认，这样子有意思吗？这不是很难看吗？无国界记者组织他可以支持这件事情，但是我们要来检视，当无国界记者组织对于台湾的一个新闻台被不换照他还觉得好的时候，那下一次再有可能跟无国界记者组织，其实无国界记者组织里面这些成员基本上也就是反共立场，台湾其实讲到后来你就发现说根本都不是是非的问题，也不是讲道理，就是讲你难道要支持中国共产党吗？那问题是今天我看到蔡英文董事长今天去游行，还有好像昨天跑去这个浙光，他也有讲嘛，对，就是说他的方法是他认为爱台湾好的方法，让大家能够过好生活。我们也没有因为他觉得中国大陆的一些，包含中天新闻台过去这几年有相关的报道，他是错的，他是假的，那不行。但是他里面包含了，就像我这两天讲 RCEP 的部分，我们台湾在过去这几年对中国大陆的出口依赖已经越来越高，比马英九跟阿扁还高。对，这个事实可不可以报？还是不要讲？或者讲了，大家讲说啊，那因为我们他们买我们台积电的这个晶片啊，那其他的呢？其他的各行各业传统产业怎么办？你就讲一个这个台积电里面的这些半导体等等东西，这种高科技产业，那其他的传产会不会造成大家的影响？那当你讲的东西内容不是诋毁中国大陆，或是说中国大陆它是一个非常失败的这样子的一个报道方向的时候，就要弄到最后被开罚、被撤照的时候，无国界记者组织它的这个声明，其实在我看起来了哈，它可以有它的声明，包含学者可以有学者自己的立场，可是标准就是一个嘛，我们台湾、我们中华民国到底还是不是言论自由的国家？如果是言论自由的国家，什么叫做言论自由？就是你可以根据你所根据的基础跟道理讲出你的看法嘛。那如果现在看起来就是只要是对中国大陆没有愤恨、没有抹黑或甚至是没有批评的，就不是台湾可以出现言论的话，那我们怎么还遑论自己是有言论自由的国家呢？休息一下，马上回到节目现场。好，所以我们一路看下来就发现这个无国界记者组织台湾分会原来跟蔡英文政府就完全这个渊源很深啊，人员的密度交流的都交织的很深啊，然后呢在 NCC 啊这个裁决一出来，第一时间这个分会马上就公布他们的态度，然后问题就在于总部都还不知道，总部不知道，你可以没有经过总部决议，你分会就自己做决定，然后就马上就公布他们的态度，然后公布他们的态度以后，哎，台湾的官网就立刻转发，而且德国之声的中文网也立刻也就报道，哇，你会发觉这个太有趣了，不是德国之声的德国那个德国网哦，是中文网哦，也就是说是在台湾的台湾人啊，是那个被这个德国之声聘的啊，这个台湾人的记者等等，你就可以知道，哎呦。然后呢，你就看绿营的那些网络的媒体，立刻就报道，然后呢就开始
散布全部说哦，你看这个吴江界的这个记者啊，吴江界的记者组织啊，因为我对 NGO 我很有意见了，坦白说了，因为 NGO 是常常是披着一个外衣的一头狼了，因为常常是某一个国家，例如说强国的政府，然后呢去成立一个 NGO， 然后事实上都是用政府的钱去赞助那个 NGO， 然后再用那个 NGO， 我在强调，可是是政府给钱的 NGO， 很怪吧？政府给钱的非政府组织，然后呢去介入他国的内政，颠覆这个国家的政治体系，这个就是强国常常干用的事。所以你可以看到都是同一批人嘛，不同的招牌，然后再用大外宣，然后再这个放送到国际间，然后再出口转内销，然后回过头来其实又是自己人，这样一套这个 SOP， 不论选举的时候或者是平时的时候屡试不爽，可以用来打击政敌，可以用来对付意见不同者，然后可以这个用来整肃这样的一个单位，然后又可以混淆国际事情。所以它叫什么新闻自由单位？所以这不是假公平吗？它叫什么事实查核中心呢？就是假事实吗？掩盖事实，对不对？所有我可以回过头来讲说，所有的人都是他的，他只是换衣服，然后我是刚刚一下子是跑龙套，一下子是灵眼，一下子是怎么样？然后目的是什么？就是要让国际和这个国内的这个老百姓都觉得说，哎，你看我做到这样子，要不然怎么样？废话，权力都在你手上啊！你要找谁？你要给谁钱？你要给什么？那不是太恶劣、太恶心了吗？蔡政府关中天，言论自由已死，新闻自由已死，请立刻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